欢迎大家来到卢军教你玩彩课程。那今天这节课呢，我们继续讲解研究一下这个二同号的一个开出周期这个统计了1000期1000期的数据。我们看一下这个数据呢，表示报纸1000期呢出现了29期历史最大连出呢也就出了1期，也就是遗漏连出了1期，最大遗漏呢114期，平均呢大概是40-50期出一次，40-50期出一次那么我们再看一下哈，这里呢有一个主山，最大连出是6期最大遗漏呢是11期也就是说这个主山表示的是什么呢？表示的是二同号二同号也就二同号呢大约呢6期，最大6期最大遗漏11期。换句话说呢，二同号每一注呢我们复式投注2元总共呢是6注6注每一注呢就全包的话大约是12元全包12元，中奖呢，那么返奖是23元我们以23元，实际上有的平台呢高于这个奖金全包12元，中奖金额23元。那么最大遗漏呢是11期11期，我们甚至呢可以做个12期或13期的一个被投。我们看一下哈这地方呢1、2、3、4、5、6、7、8、9、10、11我们做11期投注。二同号被投呢，我们发现被投的时候呢，发现总共需要大约是5万元累计投入10万块。那么分模式的话呢，这是原模式，角模式我们采用角模式。角模式投注的话是9000元角模式。那么我们按照5期之内6期之内，大约呢每天这个100块运气好的话呢100块，因为拿10万元呢去操作可能运气好呢那么当然最高的也可以赚9000多9000多块900多块，角模式呢900多块，也就是说平均一天我们赚个300块500块还是蛮容易的只要你严格的按照这个被投表格去操作因为历史最大遗漏值呢统计表明约11期11期，这个数据呢它其实是很难突破的事实上呢应该在5、6期甚至呢7、8期的时候呢就会中出7、8期。如果配合我们讲解的知识点呢去研判7、8期一天呢赚个角模式角模式也就9000本金，9000本金一天呢赚1009000本金每日呢100元100元是可以做到的当然有人说这个太少了这个回报率实际上已经很高了，100元的话1个月就30003个月呢就回本9000元3个月回本那么回报率已经很高了这是建立在我们统计了1000期的基础上这个数字是统计1000期那么主山出现的概率就二同号这里所谓的主山就是我们说的二同号主要研究快3呢主要研究二同号和3不同号3不同号呢我们称之为主6主山出现的概率呢421，也就二同号出现的概率呢4213不同号呢也就是500多期500多期，那么最大连出呢11期历史最大遗漏呢是6期6期，也就是说最高6期，那你可以被投个7期被投7期就可以了这是我们统计得出来的结果
啊，大家呢有兴趣可以测试一下，拿这个计划软件呢去背投操作一下啊，背投操作一下。好，这2份表格呢非常重要啊。我们是有理论根据的，是有统计基础的啊，不是说我没头一皱计上心来随便编个方法，不是啊，是我们统计了1000多期来得出来的结果。好，今天呢这节课我们就讲解到这里啊，下节课再见。